OK，给它放了一下血了，它冲洗一下先啊。现在开始来给它铲匀了，从尾巴这个位置起刀。幸福怎獻技，似風似一個演着戲，愛你一生不捨棄，無懼遠隔百千里。鹹魚給它翻個身，一樣的也是從尾部這個位置哦。明日如何未怕怎別離，若我深深的憶記。留下戀意抱間離，如月彼此相思到夢寐，如若明了是我此生福氣。把這些魚鰭也鏟出去。一生不捨棄，無懼遠隔百千里，就算幾分風霜作預備，比我的臉還大了。如何未怕怎別離，讓我深深的憶記，留下戀意抱間離，願與彼此相思到夢寐，如若明了是我此生福氣。哇，這個肉很好，很白，比我的皮膚還要白，這個肉。母的肉比較白哦，公的它的肉比較糊，就這條母的。就算幾分風霜作預備，明日如何未怕怎別離，若我深深的憶記，把它這個黑色的膜，這個黑色的黑膜去一下哦。OK， 用紙把這個黑色的膜擦乾淨就可以了。現在生活條件好了，顧客的要求越來越多哦。現在要求2碟魚扣，1碟魚鬆，那我們就來切吧，切魚扣給你們看一下。先來給它打一下好吧。後面也要打哦。交叉打花刀可以把它的小刺給弄掉哦，弄斷。這是一整條不斷的啊。幸福怎獻技，似風似一個演着戲，愛你一生不捨。是不是擺得像扣肉一樣？這個就是魚扣。無懼遠隔百千里，就算幾分風霜作預備，明日如何未怕怎別離，若我深深的憶記，留下戀意抱間離，如與彼此相思到夢寐，如若明了是我此生福氣。